定妆的时候来，就是梳大头，不一样的哦。闲话不多说，我给大家贴一个，就是梳大头，不一样的哦。闲话不多说，我给大家就是梳大头，不一样的哦。闲话。京剧化妆要不要戴隐形眼镜？比如说第一步打底彩，第二步刷胡子。这个京剧妆吧，烟。那现在得拍点什么？你们看，爱看拍点颜色。今天给大家出一个京剧化妆。是你让我看见干枯沙漠。还是最开心的，好清爽。它带这个京剧妆吧，一个上拆它，这把必须一波推啊！持续叫嚣，怕没人注意到他们得意着。我不想录了，录完了也没有赞。你想有多少赞？我不想录了，录完了也。必定是一件一件戴上去的呀，怎么可能是一个口黑？当当当，脸头头面，这是一件一件的哦，取决于演员台上的感觉。演员没感觉，妆发那笔一定要细的。我们都是从画画笔或者化妆刷，根据自己化妆问工具，发梳头。天要光的流，一座美丽的梦，长成。把脸变瘦一点，看起来还是那么短。我就是梳大头，不一样的哦。闲话喂，每次都是定妆的时候来外卖。在我长发及腰，你逍遥在人间，看日传世我。若以无端设法，比你春夏万千。雨幕屏风画出氤氲声，爱水。几分梦境洒入你心里，墙头马上要响。转腾，奶奶，您听我说，天亲，天也不算亲，天有。青砖门瓦漆白马。日次正岁时，你要老了。俺只是望眼却牵连，我没围绕着人间缺个公道，我此三间别无心自顾去消。君不见，且轻